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糖糖亲子游戏。今天呢，我们玩小猪佩奇的轨道小火车。这里可以看到有猪妈妈、乔治还有佩奇。这边是轨道，这边也是轨道。下面还有谁呢？有猪爸爸，这是火车头。这里呢有佩奇的一家，这边也有佩奇，看看立面。车厢呢可以用挂钩连接起来，需要电池。这里是开关。好了，打开我们的玩具，欢迎大家一起来乘坐佩奇的小火车。佩奇的小火车取出来啦，这些呢是轨道。把小火车先放在旁边，我们来组装轨道。用这些绿色的轨道组装成一个圆形的轨道。插进孔里面，把一根轨道插进另一根轨道的孔里面，把每根轨道连接起来。好，插上最后一根轨道，这个圆形的轨道就做成了。好，这个圆形的轨道就组装好了。把佩奇的小火车放进轨道里面。小火车装好了电池，火车也连接起来了。把小火车放进轨道里面。好，开动开关。哇，佩奇的小火车，好，真好玩呀，跑得很快哦。大家非常喜欢坐佩奇的小火车。这是一辆欢快的佩奇小火车。大家玩的好开心呀！好了，现在呢，变换一下轨道，变成一个椭圆形的轨道。
停下小火车，把小火车放在旁边，加进这根直线的轨道。把这侧也打开，把直的轨道加进去，穿进孔里面。另外一边也加上直的轨道。哇，这个椭圆形的轨道就组装成功啦，是不是很大呢？哇，它真的好大！好，把轨道放在这里吧。好，现在把佩奇的小火车放进轨道里面。开动开关。哇，佩奇的小火车跑得好快，好开心呐！小火车。哦，佩奇的小火车又跑了一圈。哦，又跑了一圈。大家都非常喜欢佩奇的小火车。小朋友们喜欢佩奇的小火车吗？和佩奇一起玩小火车，大家开心吗？小朋友们，我们今天就玩到这儿。喜欢我们的视频，就在屏幕下方点击订阅，欢迎大家收看我们更多的视频。拜拜。